长得好看的不一定是日本美女，也很可能是披着人皮的女机器人。她不仅可以端茶送水，还可以和主人纵情热舞。在发现老板的秘密后，凯勒突然对自己产生了怀疑。他来这里根本不是为了测试人工智能，很可能他才是被测试的那个。他对着镜子检查身上的每一寸皮肤，扒开眼皮查看有没有电路系统，甚至连牙齿也没有放入，但这些都只能看到表面。他用刀片划开了自己的手臂后，才终于确定自己是一个人类。在和艾娃的第6次谈话中，凯勒说会在今晚救他逃出基地，到时候他会灌醉老板，改编基地的安保程序。只要艾娃在今晚10点中断研究室的电力系统，他们就可以从这里成功逃走。艾娃当即点头答应，但凯勒的第1步计划就出错了。老板突然告诉他要戒酒了，还当着他的面喝起了矿泉水。老板这时还告诫他，艾娃已经具备了人类的自主意识，他很可能在利用你逃出基地。那晚他故意撕碎艾娃的画作，就是为了激发凯勒的保护欲。